大家好，我是小谢，今天来介绍尾灯，尤其早期30、40年的尾灯，它都有内部有一个俗称的叫做防盗纹，手指方向的防盗纹其实原则上就是反光的作用。做这个防盗纹，现在破损的地方就是牵扯到防盗纹、方格花纹如何修补。我们仿制的防盗纹，这个防盗纹仿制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复制防盗纹。那个让尾灯有呈现破损的地方可以有防盗纹的状况。关键是早期的车灯这个颜色比较特殊的颜色这早期的颜色比较特别，我们要调制。塑料调制，就按照它的颜色比例来调制，它的塑料来填补，它的破洞，它这个有切损的部分来填补塑料。今天所要介绍就是防盗纹的复制方法。现在我们用透明红来上内外部工业硬化层的处理。